好，梦琪说的大风大雨呢，没错，现在在东半部地区啊，真的是风雨蛮大的。我们透过雷达回波图可以看到，这一波这个水汽不断的往台湾在逼近。虽然说微帕台风它只是从巴士海峡经过而已，不过它的外围环流是非常的扎实哦。透过这个雷达回波，你就可以看到这个外围环流的部分是逐渐在靠近台湾，甚至已经要经过台湾上空了。所以现在此刻啊，微帕台风最接近台湾的时候呢，外围环流同样是笼罩着台湾的。所以除了东半部地区呢，时间越晚啊，西半部地区应该也慢慢感受到雨势越来越明显了。不过这一波的这个台风呢，我们透过警报单来看哦，这个台风呢目前已经有逐渐长胖的趋势哦。相比早上来说，现在又长胖，威力更强了。现在的7级暴风半径是150公里，而它的最大阵风啊，每秒是35公尺，相当于12级的阵风。现在呢，经过巴士海峡之后，是逐渐往南海靠近，往南海逐渐进入了哦。那虽然说它没有到达台湾这边，但是外围环流的关系啊，到台湾的风雨还是不容小觑哦。尤其是雨之外呢，风也特别强。我们看到气象署针对了几个地区发布强风特报，像是在新北呢亮起橘色灯号，可能会有9到11级的阵风；而另外在基隆到南投以及各个地区呢，也亮起了黄色灯号哦，有可能会有8级的强阵风。而至于目前啊测得的最大阵风，像是中南部的山区，还有北海岸的沿海地区以及屏东部分的沿海地区啊，是已经测到了10级阵风了，相当的惊人哦。那雨势的部分，我们带大家来看到，气象署也针对了好几个地区发布了豪雨特报，像是花莲、台东到屏东山区啊，亮起了红色了，也就是达到了大豪雨等级。另外，在台东的平地、宜兰山区啊，还有中南部的山区都有橘色灯号，也是有豪雨等级的程度哦。另外，在其他各个地区啊，像是北部以及中南部地区，也是雨势蛮大、蛮惊人的。而今天啊，截至目前为止，东半部地区啊，外围环流首当其冲嘛，所以在台东已经累积了300毫米以上的雨量哦。那另外在花莲还有屏东也已经超过200毫米了。接下来我们看到定量降水预报图。透过定量降水预报可以看到，今天下半天呐，东半部的雨势还是很惊人哦。因为这个外围环流逐渐靠近的关系哦，可以看到红一块紫一块，雨势持续的在下，一直到今天晚上呢，随着这个台风慢慢远离之后，外围环流会逐渐来到西半部地区。所以西半部的观众朋友啊，今天上半天虽然还没有感受到太强烈的雨势，不过随着时间最晚呐，明天就会是降雨最明显的时候。这个微帕台风呢远离之后呢，外围环流带来的水汽会进入到西半部地区，特别明显的时间就是在明天。而风力预估，我们带大家来看到啊，气象署针对了好几个地区这个总雨量预测来看到这个部分，东半部地区随着这个台风靠近的关系哦，所以外围环流在山区会带来400到700毫米的雨量，而这一波的水汽呢，一直到明天。西半部地区就会特别明显哦，西半部地区明天就会是降雨最多的时候。再来，我们看到下一张图，我们透过这个风力预测的图表啊，告诉大家，虽然说这个微帕台风它只是从巴士海峡经过而已，但是它的雨势惊人，风力也蛮强的哦。随着它慢慢远离之后呢，东半部地区的阵风。原本最强是9到10级，慢慢转弱，转到8到9级。而西半部地区啊，尤其是在北部沿海地区哦，慢慢风力会越来越强哦，可能会转为8到9级。所以提醒大家要特别注意这个风力雨势的部分。再来看到欧美模式预估啊，这个微帕台风逐渐远离之后，要留意的是下个礼拜有一个热带扰动生成啊，会在台湾的周围，不排除它有可能增强为下一个台风范斯高哦。所以提醒大家，下个礼拜。这个热带扰动的系统呢，还是要多加密切注意。以上是这节最新的气象资讯，时间还给梦琪。好，受到微帕台风影响呢，外围环流现在持续对东部以及南部啊带来明显的风雨。那么至于呢，今天啊可能到晚间之前都会持续在发布海上台风警报，未来会怎么样影响台湾？持续来听气象署最新的预报。发布第6号台风微帕的海上台风警报。现在正是台风最接近我们、影响我们最明显的时候，请东半部地区的朋友一定要严防台风带来的雨势，而各海面的风浪也是明显的偏大。我们从图上先来看台风最新的现况。在今天上午的11点，台风的位置已经来到了台湾西南方大约210公里的海面上。目前它仍然是轻度台风，近中心风速每秒28公尺，暴风半径150公里。
台风的暴风圈现在正在通过台湾南方的海面，预计未来会朝西北西到偏西的方向移动。因此，气象署发布海警的区域持续是针对巴士海峡、东沙岛海面以及台湾海峡发出警戒。而台风预计在今天的下半天之后，就会逐渐往西，离台湾开始有越来越远的趋势。到了明天的上半天，台风就会来到香港南方的海面，也提醒预计有要前往港澳地区的朋友多加留意这个台风的资讯。而台风的外围环流在过去一段时间已经带来相当明显的雨量。我们从雨量观测图上可以看到，从今天的凌晨0点累积到现在的雨量，在台东地区已经出现超过300毫米的累积降雨，而在花莲地区以及屏东的山区也有超过250毫米的降雨。除此之外，其他地方在台风的影响下，外围环流有些还是会为西半部地区带来一些局部间歇性的短暂雨势。我们从整个台风雨量的预测图上可以看到，在今天的白天，包括下半天，一直到今天晚上这段时间，东半部地区的降雨仍然是相当的持续。气象署也持续发布豪雨特报，要提醒花莲地区及台东山区要注意大豪雨持续在发生中。而在宜兰地区、台东平地还有高屏的山区，也要留意会有豪雨等级的降雨。而从图上可以看到，其实从今天白天到今天晚上，随着台风往西移动，西半部地区的降雨会比较明显一些些。而到了明天的白天，东半部尤其是宜花东地区，雨势还是会持续，但是降雨的量值跟今天比起来，明天花东的雨会变得比较减缓一点点。但是对西半部地区而言，可以看到，由于台风来到台湾西方之后，台风外围的水汽开始有机会进入我们西半部地区，因此西半部在明天降雨反而是比今天更加明显的，尤其在中午过后热力作用的加强下，西半部地区要留意，明天还是会有一些短暂阵雨，尤其午后可能会有一些局部较为明显的雨势出现。而在风力的部分，我们从图上可以看到，台风从警报期间到目前最大风力观测的状况。在图上紫色的区域是超过10级阵风的地方，可以看到在我们的高山地区、恒春半岛以及北海岸，已经有一些超过10级强阵风的区域发生。而另外，黄色是超过8级阵风的区域，主要包括了新竹以北地区、宜兰地区、东南部地区以及金门马祖都已经有超过8级的阵风发生。那我们要提醒，今天强阵风的状况在台湾的北侧跟南侧以及离岛还是会持续，尤其要特别提醒，在今天下半天开始，西南部的沿海风力也会有增强的趋势，请沿海的朋友也要多加的注意。而另外，在浪的状况，今天在台湾的东南部沿海已经观测到了5米左右的大浪。而在今天白天到今天晚上这段时间，我们可以看到，包括北部海面、东半部海面、巴士海峡，其实浪高都是明显偏大的，预计会有机会出现3到4米以上，尤其东南部海面到巴士海峡有5米以上的浪高。而尤其到了今天的晚上之后，在西南部沿海的浪会比白天更明显的增大。那我们要特别提醒的是，虽然下半天之后台风会逐渐往西移，离我们越来越远，但是在明天虽然台风远离了，明天西南部沿海的浪还是会相当的大。而且接下来到7月22号之后开始是年度天文大潮期间。我们要提醒西南部沿海在这几天，因为越来越接近年度天文大潮，整个在涨潮的时间水位是比较偏高的，请沿海的朋友要多加注意。总结要提醒大家，台风目前还在影响我们，它的外围环流持续为东半部地区带来强降雨，而西南部在今天的下午到明天也要留意沿海的大浪以及局部强阵风的影响。以上就是今天这节最新的台风说明。雨弹狂炸台东，不少地方变成小河流，轿车整台卡在泥流中，引擎泡水，完全熄火。淹水高度已经快要淹过整个轮胎，无奈只能请求拖车支援。
另一头红色小客车也出现抛锚情形，驾驶只能下车卷起裤管，卖力在风雨中推车。威帕台风携带的充沛的水汽，也带来了为东半部地区是带来了不少灾情哦。目前记者的位置呢，就在台东的更生北路上，您可以看到整条马路至少500公尺呢是成了一片汪洋，全部是淹成了一片小河哦。警方是在前后的入口处呢是拉起了封锁线，因为这边没有排水设施，所谓的没有排水设施，它的设计是要往那边走，因为挖了遗址了以后，发现有遗址，所以没办法继续往下做。排水系统不给力，不止民宅淹水，后方芒果园全遭殃，芒果树都泡水了，快要收成的芒果只能报销。不仅市区灾情惨，港口边浪高至少4到5米，停靠在港边的渔船摇晃剧烈，涌浪强劲，船只根本无法出航，渔民只能赶紧用缆绳固定渔船，避免造成更多损害。完全零收入嘛，自己每一次台风来的时候就是一个礼拜以上，就是零收入。台东正值鬼头刀尾鱼产季，渔民没办法出海，生计大受影响。离岛、绿岛也是风浪强劲，浪花不断，但还是有民众冒险观浪。至于绿岛街头，大街上空无一人，唯怕台风没有直接袭击台湾，但强劲的豪雨弹仍为东半部带来零星灾情。三立新闻王浩源、龚云可、陈庭如、何梦哲台东报道。西寮里也是这一次这个台风的重灾区。目前我们可以看到，像是这几户民宅到现在这个屋顶破了，这个帆布也没有办法盖。例如说呢，像是我们看到这间民宅，这个是它的厨房，但是呢，上次台风的时候，这个屋顶都被掀飞了，到现在屋顶还是破的情况，厨房根本没有办法使用。住家没有屋顶，抬头就是天空。台南七股西寮里居民雨天埋头扫屋子里的积水。防暴嘛无法度看嘛，因为伊迄厝顶搭落去，拢迄婴仔食迄婴仔，拢奇奇怪怪啊，当家爬去会摔落来啊。时间有法度困，听到落雨声会惊啊，对啊，真的。听到雨声就睡不着，西寮里民的心根本安不下来。即使整个家具、衣服都在丹纳斯台风期间泡水烂了得丢光，剩下墙壁和祭拜祖先的供桌。唯怕台风外围带来的风雨，还是让大家担心雨声，甚至是海水倒灌。因为那天下也没有下，没有很大啊。但主要是我们这里靠海边，对，比较严重这样子。对，海水倒灌比较严重。透过空拍，台南七股的西寮里大半的屋舍都没了屋顶，少部分用帆布盖上，但是绝大多数的建筑仅仅剩下墙壁。新的1-2个台风来，不会说绑架应该是还可以的。雨天要盖帆布，还要为了防台加强绳索的力道。半毁的家园经不起再度的摧残，居民战战兢兢防备，只能继续坚强。三立新闻何振峰、潘建任 N 小组台南报道。我们现在所在位置呢，是在这个垦丁后壁湖的海产一条街。因为台风影响下大雨的关系呢，其实也影响到了这里的生意。我们来问一下业者，因为这个台风的关系呢，你们是不是生意有受到影响？多少都会受到影响，因为毕竟是天灾。哎呀，风雨如果很大的，客人就不会想要出门，就是真的还是会有影响，至少都有50%以上。台风的话，对。那你们有减少备货量？一定要啊！就是有经验了，所以一定会减少备量。对。那通常这个时间点是不是游客应该要很多了？那现在对，通常应该都要很多，因为中午吃饭时间嘛，所以应该都要很多。所以现在很明显都没什么人。会听到呢，业者是表示呢，其实因为今天海产一条街的店家都还是有开的，但因为受到这个台风影响的关系呢，连这里都没有什么生意了。而明天会不会开呢？业者表示要等待老板通知。如果真的呢，还是像今天这样子的状况的话，也有可能不会营业。以上就是在垦丁后壁湖海产一条街为你掌握的状况。画面中可以看到，从屋内的家具、水桶到屋外的铁皮热水器，全都被吹得东倒西歪。连棚架也不敌强劲风力而倒塌，瓶瓶罐罐都飞出来了。唯怕台风外围环流在台东持续发威。19号早上9点多，达人乡南田村疑似发生罕见的龙卷风灾情，冲击大约5户民宅，更有1名老妇亲眼目睹龙卷风袭击，赶紧抱住一旁柱子，才没有被龙卷风卷上天。要保护这是龙卷哦。我才没有比他先走，我走过来到这里的时候，我就听到一种声音，
哟，那我说奇怪，这个怎么有声音？这个是你刚刚摔到的吗？这个？对，那个肿起来了。我用把着，没有办法，那个前方会抢我。经济妇人腿部略有擦伤，所幸并无大碍。南田村村长表示，这场龙卷风来得快，去得也快，并未酿成重大灾情，但仍让村民余悸犹存。受到台风影响，东港往返小琉球的船班其实现在也陆陆续续要停航。各个船班在中午过后以及星期天都是停航的状态，因此在这个候船处其实可以看得到部分已经赶回来这一个屏东的游客，但是呢，在旁边的东港鱼市场，透过画面可以看到冷冷清清，有很多摊贩没有开，应该还没来。哦是。平常那边，所以说我们这边会影响。根据店家表示，台风天再加上这个停航，因此呢，游客确实是会比较少。但是对他们来说，假日生意还是会做，但是初估大概会影响3到4成。哦，3、4成比较大。那会不会有些店家也没有出来开？不会，一般我们假日都会出来。由于受到台风的影响，因此呢，这一个离岛的航班有所更动。除了船公司要提醒游客出入的时候得多加注意这一个航班资讯之外，也让摊商的业绩受到影响。目前在高雄山区呢，雨势相当的大，就在桃园区的台20线零105变道30K 公里处，可以看到呢，也因为台风的关系造成了土石流。那么大量的土石从上游冲刷，导致于路面是被淹没了，无法通行。那么甲仙公路段呢，现在也在现场的积极要来做戒备哦。那么现在这个道路已经是完全不能够行驶哦。另外，在台20零105线梅山到向阳这个路段，也因为台风的关系，在早上11点已经是实施预警性的封闭。另外，在台东县的台20线，也就是下马路段呢，原本早上8点多发生了边坡的摊方双向封闭，但是关山公路段呢，已经是派遣这个人员进驻，在早上10点55分恢复了正常的通行。滚滚泥水不断冲刷，原本的便道中段已经不见。受到台风外围环流影响，花莲玉里长良便道断裂，交通中断。虽然台风没有进来，但是昨天晚上下了一整夜的大雨，附近的3条便道都被冲毁，然后我打工都要绕一大圈。非常的不方便。为怕台风进入台湾南方海面，向西北西转型进行，虽然没有直扑台湾，却带来强烈雨势。19号，台湾东半部花莲、台东一片红，气象署也预测花莲、台东山区将会有大豪雨情况，花东平地、南投、恒春半岛可能出现豪雨，双北、宜兰、高屏山区也会有局部大雨，而最快在下半天解除海警。过去一段时间，它的强度有略微增强，目前近中心风速为每秒28公尺，暴风半径也略微扩大到150公里。预计未来它还有强度增强、暴风半径扩大的趋势。不过，北台湾受到角雨效应影响，刮起强风。气象署也提醒，新竹以北、宜兰地区、东南部地区会有平均风6级，甚至阵风8级以上。大台北地区因为地形的影响，也会有比较强的阵风，而高山地区还有金门、马祖、澎湖也会有比较强的阵风出现。不过，在低压带内，下周恐怕有另一个热带系统发展。气象专家指出，根据欧洲模式模拟显示，以从台湾东侧北转的几率最高，北台湾被暴风圈侵袭几率调降到40%，但各国预测模式仍持续变数。而威帕19号影响最为剧烈，虽然20号逐渐向华南靠近，不过因为环流云系非常庞大，花东和恒春半岛到20号白天会持续有大豪雨等级降雨，得严防雨势。3选旅院高官全林去花莲台北采报道。好，主持人带您关心到维帕台风在今天中午的时候，它的中心位置会最接近台湾。您可以知道啊，现在台东的部分呢，早上没有什么风势，但是过了中午之后，风势是比较明显的。另外，带您来看到在台东大桥下方的这一区，可以看到目前溪水是有暴涨的情形，而且水位达到了这个橘色的警戒值哦。滚滚泥流不断从上游是倾泻而下，主要就是因为啊，中央气象署这边最新的资料也显示了，累计的雨量是有达到350毫米这么多，也为东台
台湾花东这个地方呢，是带来了不少短延时的强降雨，甚至在台东的市区还有部分路段是有出现淹水的一个情形哦。好，除此之外呢，另外在南回公路的部分也可以看到有出现多路段有出现土石流的状况，大大小小的碎石是从边坡滑了下来，甚至还有波及到路面。目前相关单位仍然在全力的疏导当中哦。好，再来带您关心到的还是这个台风的动向。虽然呢它是没有直扑到台湾的，不过受到它外围环流的影响啊，台东的这个地方呢，从昨天晚上到今天早上，甚至过了中午过后呢，这个雨势是不断的间歇性的降下来，而且在部分低洼地区的区域呢是有出现淹水的情形。另外在山区的部分也有出现一些些微的土石流的状况，提醒民众如果要外出时一定要特别留意。我们现在所在位置是在垦丁的龙盘公园，因为台风外围环流的影响，其实恒春半岛呢雨势是一阵一阵的。而在龙盘公园这边呢，因为是受风面的关系，所以这个风势其实一直都很大。而也有游客呢是趁着现在比较没有雨的时候，赶快来这边欣赏风景。我们来问一下，小姐想跟你问一下，你们从哪里来？台中。台中。那这次的行程是有受到影响吗？有，昨天晚上跟早上都困在饭店里面，然后大概10点才出来，是有本来要玩水或怎样的受到？对，想要去浮潜啊，但是海边都已经为红线了，所以你们是打算玩几天？有要提早回去吗？没有，我们今天晚上会去住，明天才会走。那就是看风景，现在觉得如何？跟以往的感觉是不一样，以往是很晴朗，可以看到对岸，然后整个阳光是非常大。那今天是很凉爽的，难得有这种天气。谢谢，谢谢。可以听到呢，游客是趁着现在呢比较没有风雨的时候呢，赶快出门来透透气，因为这2天风雨的关系呢，是几乎都被困在民宿跟饭店里面。而在这2天呢，其实到明天为止，雨势呢可能都还会一阵一阵的下，所以也是要严防灾情。以上就是在龙盘公园为你掌握的状况。